昨天大半夜的，我在我的微博上就预告，今天我要发一个视频，说一个中国的男的。这个男的是我40多年的人生里面遇到的唯一一个，我跟他吃饭，他要跟我 AA 的男的。我跟大家讲啊，这个留学能让你收获什么？就是能让你收获很多很多的经验和经历，你能遇到很多你在国内都见不到的人。你一方面呢能给西方祛魅，一方面也能看到在海外有一些同胞他们的生活状态、精神状态是什么样的。今天要说的这个人哈，他是一个教中文的老师，然后呢，我是怎么认识他的呢？是他给我发私信，然后就说他很喜欢我的视频，然后呢也想跟我认识，然后我就跟他聊天嘛，我觉得这人还是挺优秀的，因为他在这边教中文嘛，有寒暑假，所以呢他又经常出去旅游，而且他喜欢摄影，跟我说他的摄影还混过很多的奖，他是一个很优秀的摄影师，然后又说呢这些年他在炒股，然后一些高校的老师也听他建议跟他一块炒股也都发财了，然后他在国内也有房子，在另外一个国家，然后也有一个房子就给租出去了，我就觉得这人哎呀好聪明啊，真的是特别优秀，所以我也挺想认识他的。然后由于他是在那个威尼斯教书嘛，所以那个时候应该是去今年的2月份，我没去过那个威尼斯的狂欢节，所以我就给自己安排了一周的在威尼斯的这个旅行，然后还告诉他了，告诉他你知道他的第一个反应是什么呢？他问我说你订酒店了吗？我说我订了呀，然后他说你退了吧，你住到我家吧。我说不退，因为我这个酒店退了他也要全额扣我款的。然后他说没关系，你可以在那个 Facebook 上把它给卖掉，你看在狂欢节期间都是非常好卖的，你住我家就行，你就别花那冤枉钱了。然后我当时就觉得这个人确实是挺热情的，但是我也没见过他，所以我是不可能贸然住在一个陌生人家里的，而且他是一个男的，虽然他是一个老师吧，但是我也不知道他人怎么样啊，毕竟不认识。然后我不是到了威尼斯了吗，然后他那个就说我晚上请你吃饭吧，然后咱们俩一块儿去看那个开幕式。我说行啊，那去呗。然后晚上我们就见面了，见面了呢咱就说哈，咱不能评价一个人的这个容貌，但是他的这个长相呢我就觉得就特别适合演那个影视剧里的那种反派，他要是这个人中这儿要是长一块胡子的话，就那个特别像大佐，所以这个人给我的这个感觉就第一印象就是就不是我喜欢那个类型，你知道吗？然后我跟他吃饭的时候，我就很紧张，话也很少。他还问我说：“你是不是社恐啊？”其实你们知道我哪是啊？我这天天拍视频，在网上叭叭叭的。你说我还是个东北人，一般说话我都不会说让这个话撂到地上的，对吧？就是都能接住，但是我跟他说话就不是那么自然，因为这个人给我感觉不是特别好哈。然后呢，在我们吃饭的这个过程中，他就说到就是。他谈恋爱的事情，就是他说到他那个前女友哈，说前女友在就是确定关系之前就特别的崇拜他，然后又舔着他，然后呢就跟我说他们俩还睡了，睡了之后不几天呢，他这个女朋友啊就上罗马去了，就又跟别人睡了，然后我就觉得你跟我这个第一次见面的陌生人说这个干什么呢？我不太理解，因为你这个女朋友她只是背叛了你，又不是背叛了我们伟大的祖国，这是罪不至死，不至于说你在一个陌生人面前跟个祥林嫂似的叨叨叨叨说人家的不是。再说了，就如果说我20多岁的时候哈，听到这样的故事，我会非常同情这个男主，因为我觉得他是受害者，我觉得这个女的就是道德水平不行。但是现在我已经40岁了哈，40多了，我这个人生的这个格局打开了，你知道吗？就所以我再遇到这样的事情，我又多了一个思考维度，我会觉得那你是不是不行啊，才让人家跟别人去睡了，你要是很行的话，哎，给他伺候下不来床，他都没有力气上罗马跟别人去睡觉去，是不是？但咱不知道他俩人到底发生了什么，所以咱也不好去推测，但是反正我是觉得你跟一个陌生人说这个是不太合适的。然后吃完饭呢，就这顿饭确实是他请的，不过我没有吃太多，因为我实在是很紧张。然后我们就去那个运河边去看那个开幕式嘛，这好巧不巧的还有我另外一个女网友也在啊，当然我跟这个网友也是之前没见过，只不过我跟这个男的说话嘛，然后这个网友就站在我们俩前面，然后这个网友就突然回头问我说你是不是戴琳，我听你声挺像的，我说是啊，这不就我们仨人就一块儿开始聊天嘛，就缓解了一下这个尴尬。然后就是看完这个开幕式之后，就是我们仨就各回各家了，因为我是住在主岛，然后那个我的那个女网友也住在主岛，但是我们就区域不一样，然后她呢是住在 Mestre， 是在岛外了。然后她到家之后哈，她还给我打电话，然后说那个要不你把房子退了吧，就是你住到我这儿，我这个是2室1厅，然后你可以有自己的房间，你锁上门之后也没有人打扰你，我也不会打扰你。他说你都看到我的真人了，就是你也知道我是好人，就是你要不现在把那个房子退一下吧，你住到我这儿来。然后我就说我不这样了吧，就是
我都已经住在这儿了，而且我觉得这儿也挺方便的，反正谢谢你的邀请，但是我不会去住在你那儿。就他你看就要求了两次了，但是我当时还是觉得啊，可能是同胞啊比较热情，这也算是我的粉丝，看了我很多视频，对不对？他之所以跟我说就是他前女友的这个事情，是因为我聊了很多 NPD 的这个东西嘛，他觉得前女友是个 NPD， 但是很遗憾就是他没有得到我的这个共情。没办法，就是姐姐现在就是心也挺硬的啊。然后我们又约了，就是去那三个岛，就是玻璃岛、彩色岛还有那个丽都岛，然后去玩。就是他说他主动说的啊，说要带我去玩，因为他在威尼斯这儿就是教书教了很多年嘛，就是旅游也比较有经验。我说行啊。然后我们约的那天是10点钟，可是他一直没来。你知道2月份的这个威尼斯挺冷的，然后我就找了咖啡厅就等他嘛，等了差不多快1个小时。他跟我说呢，是他要去那个银行去办事儿。然后他跟我说，哎呀，意大利银行你也知道的。我说行，你不要着急。然后等了差不多1个多小时才来，然后我们就坐船去那个先去彩色岛。然后他还带了相机嘛，给我拍照。然后我觉得聊的还算是比较愉快吧，因为他会跟我说他在这些岛旅行的这个经历是怎么样的，然后这些岛都有什么样的特点哈。但是呢，他拿出手机来要跟我自拍的时候呢，他就搂着我拍，然后我就比较抗拒。然后我们游览完这个彩色岛之后，我们又去那个玻璃岛，这不就到了饭点了吗？你想这11点才出发，玩着玩着我就玩饿了。然后那个他说就在那个玻璃岛找一个饭店，反正他也去过那个饭店，我们就一块吃饭。然后他那个我们点菜的时候，他就看着那个菜单说，不用担心啊，我请你吃饭你就点吧。然后我们是一人点了一个披萨，还点了一个气泡水。然后那个吃完之后，哎，我刚刚说的就是开头说的那个精彩的一幕就出现了。他跟我说一副失误二五，我当时就比较震惊，我就想，哎，回想一下是我听错了吗？你吃饭之前你不是说是你付钱吗？然后但是他说付我就付了。因为怎么回事呢，就是他请我吃过一顿饭，其实这顿饭是我应该请他的。然后呢，但是在我们游览的这个过程中，他说就是我们要去三个岛嘛，然后跟我说那个丽都岛上就是看夕阳很美，而且那个岛上就是有很好吃的那个日料。然后当时我心里就想，哎呀，那我们晚上反正今天就两顿嘛，我们晚上就可以去吃那个日料了，就我可以请他吃这个日料啊，然后中午随便垫吧一口就行。然后没想到就是他要跟我就是哎出这个饭钱，就要高我以前的这个性格。那我就说那全我付了啊，就是你就不用付了，咱就别 AA 了。但是由于我真是好几年没赚钱了，就是手头也不太宽裕哈。哎，那付15块我还少付了我以前真的个性很强的，士可杀不可辱，你不要拿这15来羞辱我哈。但是现在哎，咱平和了，咱 peace 了啊。然后走出饭店的时候，他还跟我说，就是我本来也想请你吃饭，但是我觉得我又不是你的爸爸，又不是你的男朋友，我真的没有这个义务要请你吃饭。其实我是很享受咱们两个待在一起的这个时光的，但是我觉得一个女孩子要独立，你不能老依靠男人去吃饭。我的妈呀，他这个慷慨陈词真是让我笑死了。这不是你约我就是来这个岛上玩的吗？这船票也是我自己买的，对吧？然后也是你说要带我吃饭的。咱就说哈，咱再穷咱不差这一顿饭，真的咱不差这顿饭。而且威尼斯这仨岛我不是说自己去不了，咱在东非爬过乞力马扎罗雪山，咱在外蒙玩过鹰骑过马，这威尼斯这仨岛把我给难住了吗？咱这个旅行经验就游览三个岛不在话下，咱不需要人跟着，不需要人陪着，不需要人喂饭啊，所有都是你自己主动要求的。而且就是我还等了你1个多小时，对吧？然后我们离开这个彩色岛之后呢，他就直接就是回到主岛上了。然后他说还要去银行。你涨到银行了是吗？哎呀，行吧，你去就去吧。然后我就自己去了那个丽都岛。然后之后呢，我也是肯定是把他给拉黑了嘛，因为我觉得这样的人就不太适合做朋友。你就想想，他开始是邀请我去他家的，对不对？我没有去，对不对？如果说我真去了呢，那他有没有可能就把我剁碎了放在家冰箱里呢？当然我只是一个假设哈，不过我是觉得这个人确实不太正常，就跟我以前接触的人是不一样的。我在国内的时候，哎，我现在真的觉得我圈子太好了，真的，我周围的这些男性朋友，哎呀，怎么说呢，就没有像他这样就是吃饭还要跟我 AA 的，就基本上都是这顿你请，然后下顿我请，要么我会给人就是等值的这个礼品，咱有来有往，聊得好咱还有下次，我也不亏欠你什么的。否则的话你发起邀约啊，我穿过好几个环儿，然后去找你去跟你面对面的，然后你还在那算计，哎，我又多吃了一粒米了，多吃了一个菜叶子了，跟我这么步步为营的算计，那咱俩啥事儿都聊不了，你知道吗？工作工作聊不了，感情感情聊不了，就我就不太喜欢这样的人。
而且就是我特别看不上，就是你说了什么，然后你又不做，就不管男的女的，我都挺看不上的啊。我在意大利这边呢，不管是跟意大利男人是约会也好啊，是谈事儿也好呀，真的也没有一个意大利男人跟我说，哎，我给你 AA 吧，或者说这顿你请我吧，没有意大利男人一个没有跟我说这话的。可能也是因为我在意大利的这个圈子也比较好啊，因为我这个意大利语不是比英语差嘛，所以我就首选这些会说英语的意大利人交朋友。那他会说英语的话，可能他受过比较好的教育，也可能他是非常有见识的，所以像这样的人他就不会说，哎呦，跟个女的计较这个啊一杯咖啡的钱，一顿饭的钱。真的我从来都没有遇到过，那个男的是我遇到的唯一一个要跟我吃饭 AA 的一个男的，真的，就全世界所有的种族加起来他是唯一一个。我觉得我以前觉得中国，咱中国男的至少得比西巴强吧，对，还有的还真是不如西巴。而且这件事情呢，我并不会觉得说，哎呀，现在我人老珠黄了啊，连个请我吃饭的男都没有了，我不会这么觉得。我只会觉得是他有问题。因为他有问题在哪儿呢，就是他对一个陌生人吐槽他前女友啊，就这个事情是我觉得挺不应该做的一个事儿。我跟大家讲这个事情啊，不是说啊告诉大家啊国男都非常差劲啊，大家不要在海外跟国男交朋友，不是这样的。他只是一个个例，就是我在见到他第一眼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个人不太行，给我的感觉不太好，所以就是我觉得我这个火眼金睛可能是练出来了，但是呢我还老想去验证一下，哦，人性没有那么黑暗，没有那么丑恶，这还是我的一个妇人之仁啊，这点呢我需要改一下。但是像咱们这些就是在外打拼的，不管你是男孩还是女孩哈，不管你是在国外还是在国内的一线城市，你都要注意一点是什么呢，就是有些人你不知道他的底细，你就不要去轻易的去相信他，就是要跟他多接触多了解。然后他如果这个人没有什么边界感，比如说他跟你没见过面，然后就要邀请你去他家里面，然后跟你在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就去聊自己的前任怎么怎么样，就是而且你还不认识他这个前任，就是这都是非常可疑的。因为就是有一些海外华人哈，就是咱们没办法知道他的底细，因为咱们是属于刚来的人，然后在没有共同朋友的情况下，你是不知道这个人这些人哈是有什么坏心眼的。你不出国你真的不知道世界上原来有这么多的魑魅魍魉，有这么多的妖魔鬼怪。哎，这也是出国给我的一个挺大的一个收获吧，因为在国内的话我根本就遇不到这样的人，真的我一个都遇不到。出了国之后哇，遇到好多。前几个视频还跟大家说过遇到一个意大利男人还要举报我那个非法拘留呢，哎呀整得贼那啥。好吧，这个就是今天跟大家的一个分享吧。我没有说国男不好的意思，但我也没有说我自己多高尚哈，只不过这个事情我觉得太搞笑了。不知道这个人能不能看见这个视频。其实呢我也想跟你说哈，就是你其实是没有觉察到你做的这个事情有多可笑多荒谬，其实你完全可以跟我说，就是带领这顿饭你来付好不好，我都会同意的。然后但是你说的那么多冠冕堂皇的那些理由，让我觉得你这个人哎不是很诚实吧，就是心里话要藏的比较多。你就不要就是约像我这样的全网就是好几万好几十万粉丝的这种女博主啊，去跟你玩啊跟你吃饭什么的，然后又让人家给你 AA， 因为你这样你很危险，你就成为人家的素材了，知道吗？就哎你要小心哈，拜拜。